丈夫李先生流露出的不信任给了陈女士当头一棒，失望的情绪难以抑制，夫妻间也不再像之前那样体贴照顾。他好像没有以前那种对我那种体贴啊、关心啊。我生了一场大病，突然之间早上凌晨起来肚子痛得不得了，打滚，就感觉到自己可能就是今天可能过不了了。还有一次我自己都昏倒了，等我醒过来的时候我自己倒在厕所的，家里面没人。李先生两次生病，妻子陈女士因为忙于工作恰巧都不在身边，李先生的心里开始变得不平衡了，感觉到心里不平衡啊，我没有那种信任感了。然而他不是想着去跟妻子沟通争取妻子的关心，而是第一时间就想到了钱。我反正所有的钱都存在你的卡上，你的名字。我当时我的卡上我的名字只有100万，我说你给我一个心里一个平衡啊！我说你把我的名字多转100万，我们那时候的已经至少存款已经到了800-900万了吧。李先生的这个要求一提出，陈女士立马怒了，她觉得丈夫是在找借口，归根到底就是不信任她。于是她提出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彻底把家产分了。她突然之间要提出分财产，我说既然你要放心对吧，你对我是极度不信任，我说我们就把这个账分了。为了解决不信任带来的后患，陈女士坚决要求婚内分家。那这千万家产又究竟该怎么分呢？为此双方闹得不可开交。我们两个闹得很不愉快，我就回到了重庆，我就跟他没有联系，他找不到我就打了我女儿的电话，我女儿就通知了我。当时呢他来接我回去，因为也说了很多嘛啊，我说那么要回去了，这个财产是这样的啊，那你就只有得30%，我说我70%。他当时呢同意了，好好好，什么都可以，反正你是我的女人是吧。哎呀，我今天我心里就好开心，我说这个男人怎么终于想通了，我说明了是我误解他了，我觉得好爱我啊，在钱上居然这么不介意。好，我就很开开心心就拿了写，写了以后他就不同意，他说不可能，他说这个要不得，不行不行不行。好，我就妥协嘛，我觉得我每一次我还是选择妥协。为什么？我觉得比你两个在一起相爱对吧，我都妥协。我说那这样子了，2009年那时候我们刚刚在一起的时候，那你自己的说法，那时候你是给我承诺的，如果我们两个过不下去了还怎么的，要么你付出的多一些，你得60%，我只得40%。好，我就跟他那天就是分账那天，我就跟他提出来说，我说那这样子啊，我说那就按照你自己的说法来分好不好，我说我也不要奢望30%，我觉得可能让你太吃亏了对吧。好，我也写好了，他也同意。过了一个晚上不干了，不同意了，又反悔了。好，又反悔了。好，反悔了呢，我说那怎么办嘛，我说不管按你自己的说法还怎么样说法，多付出的一个还是适当有点点表示吧。我又妥协，我说那这样子，我55%，你45%好不好。他说好，又同意了。第二天吧他又反悔了，不行不行不行，他一算多5%，要多出多少钱，多少多少怎么的怎么的啊。我为了把这个事情得到合理的解决，我说既然提都提出来了是吧，把事情要处理好，50%就不吃亏了吧对吧。好，最后就同意了这个方案，他50%，我50%。每一次他否定前一次的时候，你的心情心里就这样想吗？我说我做任何一件事情我不希望我的老公吃亏，为什么呢？我觉得这么多年真的是为了爱走在一起，我不想为了这个钱这个样子，钱能解决的问题都不是事儿。前期是我一直反对不要分，我后面一直求他，我说我们两个不分好不好，我说这分了不像一个家。那为什么你会强调30%？他长期要分，那我肯定没办法嘛。在他的描述里，你会一次又一次推翻这个比例，是为什么？因为是这个比例是什么呢？2009年创业的时候，我看他这么累，我就给他一宽心了啊，因为我就是跟他开一句玩笑话。玩笑啊，对。你认为是玩笑，但是在他心里这是承诺。当时是这样的，我是说啊，那你这么辛苦啊，以后。我也没想到我们两个会分家，也没想到会闹到这种地步。我们那时候感情是特别好的时候，绝对是玩笑。我说如果我们走到那一天要分开的时候，你可以多得一点都无所谓，我没有讲几成几成，不可能的事情讲几成。他就把这个记到心里去了，一直要分财产的目的也就是这个目的，他要想多得到这财产。你最后要求50%平分是怎么想的？
他恩赐要分没办法的情况下，我能争取到最大的利益。这个时候你不会去想当初哪怕是开玩笑也好，说啊你这么辛苦你多得一点，这句话在你心里已经没有了是吗？对，我认为是同样付出的。就这个时候就要公平了。不是，我也是同样付出的。所以我才说这个时候你觉得就应该要公平了。对，他既然要分，我要公平的分。陈女士原本想用分家来考验丈夫对自己的感情，可结果看到的却是丈夫的锱铢必较，毫不退让。最终千万家产两人平分了，然而钱虽然分了，猜疑却并没有停止，反而变得更加强烈。他就想分家，我就有点怀疑私心了嘛。分了以后还有一张公款卡，我们说好的这是公卡，一个偶然的机会，去年看到他这个手机为自己的支出。李先生口中的工卡就是他们之前所提到的那张建行卡，公司所有的进账都在这张卡上。分家时两人规定，这张卡上的钱只能用于公司经营和夫妻共同的开销。发现妻子陈女士工卡私用之后，李先生更加确信妻子就是藏有私心，企图把钱都弄进自己的口袋。事实真的是这样吗？陈女士会作何解释呢？